就小孩子得到气喘嘛，会想说，这个会不会跟他一辈子啊？这也是家长常会问到的问题，就是会不会是跟着一辈子这样？那到底用药会需要用多久？那是不是小朋友他以后都不能从事一些比较剧烈的运动，或者有的小朋友立志想要当运动员，会不会受到影响？大概在小时候发生的气喘，大概到15到18岁，可以不需要再用药的比例，其实高达将近70%。是的，那这个跟很多原因有关。